这个男人想要个媳妇儿，只见他双手合十，对着洗衣机许下愿望，结果下一秒，一双纤纤玉手伸出了洗衣机，里面竟然真钻出来一个大美女，这个把男人给激动完了，两只小手更是无处安放。嘿嘿嘿，究竟是怎么事呢？原来就在昨天，阿伟来到洗衣房洗衣服，他投下了一枚硬币，可却发现机器并没有运转，无奈的他只好把衣服放进了另一个洗衣机。就在阿伟无聊的等待时，他随口说了句：“哎，真想喝瓶啤酒啊！”只听洗衣机里咣当一声，阿伟走近一看，竟然真的是瓶啤酒啊！这时，一个清洁工突然出现，他说在这台洗衣机面前许愿，不管是什么，他都会帮你实现哟。阿伟听后有些半信半疑。到了晚上，母亲打来电话说你老爸住院要30个 W， 阿伟一下难住了，这30好办，可这 W 上哪整去呢？阿伟只好来到洗衣店，不管是真是假，他对着洗衣机大喊：“我想要30万！”但是洗衣机半天都没有动静，阿伟先失落一笑，竟然被个小老头给耍了。然而这时，洗衣机里传来哗啦一声，30万竟然真的出现了。等阿伟要走时，他踢到了昨天的易拉罐，刚要弯腰捡起，结果易拉罐竟然消失了。这时老头又说了一句：“在这里出现的东西，1天后就会消失。”阿伟在摸清门道之后，决定让洗衣机帮助自己走向成功。他先是许愿得到一身西装，凭借着这身帅气的西装，阿伟开始向各个公司发起面试。然而事与愿违并不咋地所有的公司都将他拒之门外。在多次碰壁之后，阿伟决定找些精神上的安慰。他来到洗衣机面前，双手合十，祈祷给他来个媳妇儿。结果不出所料，一个身材曼妙的女人出现在他面前，阿伟的小手有些无处安放，上来就想把美女搂回家，可没想到美女很暴躁，给了阿伟一嘴巴子就离开了。经历这次失败，阿伟决定按自己的要求量身定制一个美女。给我来个肤白貌美、大长腿的小姐姐，嘿嘿嘿，只要我干啥，她都会喊你真棒就行。这次果然没让阿伟失望，一个清纯可爱的妹子钻出了洗衣机，阿伟对妹子是相当的满意之后两个人一起逛街，晚上还回到阿伟的家里一起吃饭，相处的也是十分融洽。然而到了清晨，正当阿伟想要啵一口的时候，妹子突然消失不见了，原来是许愿的期限到了。在经过这次尝试，阿伟玩的更花了，什么清纯风、御姐风、卡哇伊风，阿伟全部都换了一遍。然而这天前女友碰巧遇到了阿伟，见他西装革履，一旁还有美女相伴，可阿伟前段时间还是个邋里邋遢的无业游民呢，怎么几天不见像变了个人似的呢？女友觉得很奇怪，便悄悄跟了上去。只见两个人来到了一个珠宝店，阿伟拿起一个大钻戒就往女人手上戴，结账时更是拿出一沓钞票，这可把前女友给整懵了。到了晚上，阿伟又许愿出一个女人，为了得到美女的芳心，阿伟又掏出了一把戒指，什么红宝石、蓝宝石，只要喜欢都是你的。而这一幕恰巧被前女友看到，这时阿伟出门接电话，前女友趁机走了进去，他质问美女是不是他把阿伟教坏了，还警告美女不要把阿伟带入歧途，说着上前跟美女争执了起来。另一边，阿伟又遇到了那个清洁工，这次他警告阿伟，你许愿要什么都可以，但千万不要许愿要人。阿伟听后不以为然，不就是第二天会消失吗？等他再回去的时候，正好碰到吵完架的女人，阿伟想挽留，可女人并没有停下，他一脸茫然的走进洗衣店，却听到前女友开始自言自语道，他喜欢以前那个稳重温柔的阿伟，他希望阿伟能够回到最初的样子。突然阿伟两眼一黑，等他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莫名其妙钻洗衣机里了，他慌忙的爬到外面。这时他突然想到一个严峻的问题，如果他是为前女友许愿出来的，那他岂不是只有1天的寿命啊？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好了，我是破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